好，大家好，以下是网络天空为大家介绍如何使用我们的这个 KS-ONE 传奇版，结合我们的这个日本铁三角 AT2020的这个 USB 版的麦克风，来做一个这个组合哈，那我们就可以顺利的使用我们的 AT2020 USB 版麦克风，也可以来怎么样直播或者电脑录音。好，那我们先为大家介绍这个电容式麦克风 USB 版呢，通常有一些优点啊，它就是可以直接接电脑，然后就可以直接录音，也不用买音效卡，也不用买幻象电源，就是你只要把录音软体录载就可以录在电脑。但是它缺点呢，就是你比如说这个线，我们这个是接什么呀？接铁三角 USB 的下面，那这里是接什么？接电脑。那这个 USB 头其实它包含简单可以这么说啦，它是一个麦克风，也是什么音效，所以它有双重的功能。它接上去之后虽然有这个好处，但是怎样，它不能再去接其他的音效，所以说它就没有办法这样，没有办法加回音。那这样子就造成它一个小缺点。那再来呢，它没有办法再加，它没有办法再加什么？加上我们电脑听到的什么伴奏。你有听到伴奏，但是没有办法录进去，也没有办法传到网络上去。这是一般电容式 USB 麦克风常见的缺点。那我们现在就是使用这个科索斯传奇版的来做 KS-ONE 传奇版的，来希望呢这个两个缺点能够消除掉。那怎么接呢？我们就是怎样一样，这个铁三角的它当然是它是黑色，我是白色的这个接铁三角麦克风，这个接 USB， 但这里可以接什么？可以接行动电源，可以接充电座，就像这样，让它蓝灯呢，蓝色灯光有亮。然后呢，前面的这个耳机音量呢，还有这个 monitor 的音量呢，不要开太大，太大会有我们有噪或者说爆音，就不适当了。那让这个灯亮起来之后呢，我们找一条3.5对3.5线。就像这样，把它接在这一端，接在本来的耳机孔了，本来你的耳机孔给它接，然后另外一条线呢接到我们的 KS-ONE 传奇版的什么话筒1或话筒2，那这样就完成了串接。那其他的接法像伴奏孔啊，像这个直播线啊，现在这个是直播线，我现在就是用这个直播线接手机来录影，那这个就是伴奏线，另外这一条线是伴奏线这条线是伴奏线那这是耳机孔，伴奏线就是伴奏手机、伴奏电脑也可以。那它其他的功能就是，比如说我要加回音，把回音开大，你看大家有没有听到？这回音是比较大，对不对？有点加回音。那当然也可以有变声，它可以变女生，可以变怪兽音，变机器人的声音，那一般我们用回音就这样。那这边可以放伴奏，那这个是有回音的，那我们这样唱歌也不错，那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在这个手机呢开什么17UP 或声波。那如果你要把这一台 KS-ONE 传奇版接电脑也是可以，也是像这种插头，这边接这里，这个接到你的电脑。那当然记得要把旧的音响停用掉，那你就可以怎么样把你的这个铁三角 AT2020跟这个传奇版呢结合在一起做一个运用，不会再说它只能够接电脑，不能够有回音了。那我们现在给大家唱一下小段。还能再度拥抱爱一个人，如何是手到老怎样面对一切我不知道，回忆过去痛苦的相是忘不了，为何你还在
拨动我心跳，爱你怎么难了？今夜的你应该明了，缘难了，情难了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简单的示范。好，那大家就可以把2020呢，跟这个USB 版跟我们的成体版呢串接在一块，做一些变化。那详细的使用办法还有购买方式呢，还请大家参照网络天工上的介绍。谢谢各位。